国家主席习近平亲自参加深圳经济特区建立40周年庆祝大会，宣示大湾区重点就在深圳。深圳是大湾区建设的重要引擎，推动3地经济运行的规则衔接。 香港俨然已成副产品，就连特首林郑月娥座位也显得边陲，距离感十足。习近平不但称赞深圳是世界经济发展的奇迹，更没忘了重提“一国两制”与如何吸引台商投资的重要性。要继续鼓励引导港澳台同胞和海外侨胞充分发挥投资兴业双向开放的重要作用。 但演讲到一半，突然间，台上习近平一阵猛咳，镜头画面赶紧移到台下，但讲一讲又继续咳，甚至疑似有水杯声，显示习近平得停下来喝水。想问题，办事情。 50多分钟的演说，却在最后几分钟数度咳嗽喝水，引发台下贵宾关注习大大的身体状况。习近平这几天行程满档，接连视察潮州、汕头，也让网友戏称：“你累了吗？” 外媒分析，习近平每次南巡都在重要关键期，包括刚上台时期和2018贸易战初期。这回是他第3次以国家领导人身份视察广东。面对中美贸易战持续、香港局势以及疫情，再度现身深圳，企图唤醒邓小平改革开放的印象，似乎也释出中国经济发展和对外关系的新信号。三立新闻陈环报道。